想在 YouTube Shorts 上赚点美金，但又不想露脸，不想拍视频，其实现在用 AI 做动画就能搞定，而且操作还特别简单，玩法很粗暴。AI 帮你画角色、做动画、配音、写脚本，你把短片丢上 Shorts 就行。萌宠、搞笑、小故事这种内容，平台非常爱推，播放量涨得很快。虽然不是一步暴富，但胜在零门槛，不费脑子，还能多账号一起跑，工具也都很成熟。Midjourney 出画 ，Runway 做动画，剪映加字幕，基本照着流程点几下就能完成一条短片。如果你想多账号一起跑，矩阵化做内容，想稳定又不翻车 ，Xpower 就很有用。每个账号独立环境，不串号不关联，配合自动化脚本，上传、切号、处理动作都能自动跑，省时省力还更稳。新手想试水，这类 AI 动画 Shorts 项目真的很适合。零门槛可自动化，还能多号冲起来，一晚上就能上手。